你的拖延症能不能改一改啊？外面堵车了，你明知道会堵车，你非不早点出门，你非要在这拖拖拉拉，这不是想着和你出来约会好好打扮一下吗？我们分手吧，做我女朋友吧。我长得也不好看，人还特别懒，你确定吗？当然啊，在我眼里你是最好的。小心点哈，邋遢大王。我这么邋遢你居然都不嫌弃我？哎，我喜欢你都来不及呢，怎么会嫌弃你？你在我心里一切都是美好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又来晚了。没事儿，我也刚到，走吧。嗯，哎，我来吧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咱能别幼稚了吗？你觉得跟我在一起般配吗？可是你追我的时候不是这么……请给我小点声啊，这么多人你不怕丢脸？我现在听你说话我都头疼。你能不能别一天到晚没事干，把家里收拾一下行不行？我都不知道当初怎么看上你。你去哪儿啊？跟同事吃个饭。那我跟你一起去吧。你都不认识去什么呀？喜欢你时一切都是完美的，不喜欢你时一切都是碍眼的。